這段時間尋釁滋事罪本身熱度就很大。夏季治安打擊整治100日行動開展以來，共偵辦尋釁滋事案件3200多起。今天上午，河北省公安廳公布關於陳某志等涉嫌尋釁滋事。在玄奘寺供奉侵華日軍戰犯牌位者為吳阿平，涉嫌犯尋釁滋事罪，已被公安機關刑事拘留。其次呢，是羅教授本人呢對尋釁滋事罪的態度，在旁人看來似乎在從鮮明轉向曖昧。像尋釁滋事這些罪名，法考中一般不會考，因為它是我國刑法的一個詞語。對於這種隨意毆打型的尋釁滋事呢，它確實有存在的問題。這是否就意味着他對尋釁滋事罪的態度有轉變呢？大家好，我是法善，一名平平無奇且私货很多的法律工作者。這是我們解讀羅翔系列的第2期視頻啊。本期視頻要討論的其實是一個對羅翔教授本人來說可能比較敏感的話題，那就是羅翔與尋釁滋事罪。為什麼比較敏感呢？因為首先啊，這段時間尋釁滋事罪本身熱度就很大。比如說前段時間的河北唐山打人案，以及最近的南京吴阿平事件，都有尋釁滋事罪的出場。其次呢，是羅教授本人呢对尋釁滋事罪的態度，在旁人看來似乎在從鮮明轉向曖昧。比如說此前他說尋釁滋事罪是刑罰之恥，可在河北唐山打人案事件中，他又認可了尋釁滋事罪有一定的合理性。所以這是否就意味着他對尋釁滋事罪的態度有轉變呢？而如果有，又是什麼促成了他的轉变？我們在討論任何問題的時候，都離不開先說是什麼，再說怎麼樣這個大框架。而要完整的明白羅教授對尋釁滋事罪的態度，我們就得先從羅教授發布於團結2018年第6期的尋釁滋事罪的嚴格與存廢說起。這篇文章我先說說自己的直觀感受，那就是4個字啊，沒有偶包。是的，一點偶包都沒有。都說讀文識人啊，我們上期視頻不是聊了羅教授最新的關於拐賣人口的論文嗎？那篇論文講真是不太好讀的，裡面有很多哲學觀點，還有一些在專業人士看來略顯刻意的金句，當然了，措辭也比較謹慎。總的來說啊，通過那篇文章，我個人啊，僅代表我個人一個直觀的感覺，就是羅教授現在寫文章啊，還是有一些包袱的。不過啊，喜歡羅老師的朋友先別衝我啊！我強調這不是貶義，這一點呢講真無可厚非。你有2400多萬粉絲，你也這樣。且別說羅老師了，我現在寫稿子不也瞻前顧後嗎？而今天要介紹的這篇文章，說實話，文風平時自由了很多。什麼叫平時自由呢？簡單來說啊，就是好懂，一般人也看得懂。文章呢没有堆砌那麼多哲學觀點，也沒有正襟危坐的坐在那裡給你循循善誘，更是一點不怕得罪誰，會讓誰不開心，就是態度鮮明，直抒胸臆，甚至有一些語出驚人。如果說現在羅教授給大家的形象是德高望重的名師形象，那這篇關於尋釁滋事罪的論文給人的形象就是一個稜角分明的知識分子形象。畢竟寫下這篇文章的那一年是2018，那一年呢，他還沒有那麼多粉絲關注，他就是一個老師，也只是一個老師。他身在象牙塔裡，偶爾出來做做實務，掙掙外快，如是而已。那一年呢，他的表達還很自由。所以這篇文章究竟怎樣呢？文章一共分為4部分啊，分別是立法溯源、觀點總結、發表意見和最終的一個總結。在立法溯源層面呢，要講尋釁滋事罪，就先得講流氓罪。羅教授指出啊，目前刑法規定的尋釁滋事罪呢，脫胎於97刑法前的流氓罪，它不僅承繼了流氓罪口袋罪的特點，還承繼了流氓罪本身存在了很多問題。流氓罪呢，指的是79刑法中的第160條，該條規定啊，聚眾鬥毆、尋釁滋事、侮辱婦女或者進行其他流氓活動，破壞公共秩序，情節惡劣的，就處7年以下的有期徒刑、拘役或者管制。而83年嚴打，全國人大常委會呢，則更是決定將流氓罪的最高刑啊，提高到死刑。從當時的歷史背景來看啊，社會治安混亂，用重點呢似乎是可以理解的。但羅教授指出啊，流氓罪的入罪標準模糊，所以在司法實踐中呢，就存在擴大化的情況，出現了很多負面問題。比如說啊，當時有地方就提出了，凡與3人以上搞兩性關係的，即是流氓犯罪，導致呢就有的因請婦女啊當模特來進行繪畫、雕塑等藝術創作，並沒有淫亂活動，也被定為了流氓行為。還有人呢，把跳兩步舞和淫亂活動也混為一談。如果還按照這個標準來，現在學美術的朋友們啊，去夜店蹦迪的朋友們，你們啊，刑事風險都很大。對於這些情況啊，朋友們彈幕裡告訴我，你認為該不該定流氓罪來進行判刑呢？我不知道大家如何判斷的呀，但至少在當時就是能判刑。
我之前在 TED 做过一次演讲，舉過一個例子啊，就是遲志強的例子，就是在上世紀80年代有一個男明星叫遲志強，遲志強很火，火到什麼地步呢？大家可以把它理解為80年代的肖戰這個例子也不合適啊，這個例子不合適，後期請把它剪掉，大家請把它忘掉。然後在82年呢，有次他就在南京拍戲，就和南京的一些時尚男女啊一起在某位女士的家裡面聽鄧麗君跳貼面舞。為了防止被偷拍呢，他們就把窗簾拉上。結果呢，鄰居覺得，你們男男女女拉窗簾啊，在裡面聽靡靡之音啊，就覺得很奇怪，就把他們給舉報了。又恰逢那個時候就是嚴打，南京警方呢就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勢啊，就將遲志強抓捕歸案。接着呢，司法機關就以流氓罪判了他4年。還有一個例子是來自於我的老家蘆洲啊，諸君有所不知，我們四川省蘆洲市除了蘆洲老窖以外，在中國法治史上也是留下過濃墨重彩的2筆的。一筆呢在民法史啊叫蘆洲二奶案，另外一筆呢在刑法史叫蘆洲親嘴案。親嘴案是怎麼回事呢？這個案例啊，羅教授也講過，就是在83年嚴打的時候啊，我們蘆洲市納七區就有一名男子在街上遇到一個姑娘，就覺得她長得很好看，就跟人打賭啊，賭自己敢不敢去親她的嘴。結果呢，他還真去親了。然後呢，諸君知道他最後被判了多少年呢？沒判多少年，流氓罪直接被判了死刑。所以大家發現了沒有？流氓罪的存在容易出現什麼問題？羅翔已經指出來了，入罪標準太模糊。什麼是流氓？流氓本身就是一種道德色彩很重的評價。同樣是親嘴，在有的人那兒是流氓，在有的人那兒呢就是情趣。你不說清楚，所以就容易出現什麼呀？說你是流氓，你就是流氓。要是被害人這麼說還好，那還容易出現什麼情況呢？就是公權力說你是流氓，你就是流氓。當然了，我們都知道啊，我們絕大多數同志呢都是好同志啊，但人數多了，難保隊伍裡不出現個別壞人啊。口袋罪不就是隨便把你往口袋裡裝嗎？且刑罰還無上限。對此你可不可以不服，說是冤假錯案呢？當然可以，但如果你真正了解冤假錯案的平反有多難，我想你呢就不會隨便提出這個問題。說你行，你就行。所以啊，在84年，兩高就緊急出台了關於流氓罪的司法解釋，一定程度上呢明確了流氓罪的罪與非罪、此罪與彼罪的界限。但在羅教授看來啊，無論司法解釋多麼詳細，都很難區分它與一般違反道德行為的界限。所以97年新刑法通過啊，流氓罪就被取消，被分解為了聚眾鬥毆罪、尋釁滋事罪、聚眾淫亂罪、強制猥褻侮辱婦女罪以及猥褻兒童罪等等。且新分解出來的罪名呢，全部廢除了死刑和無期徒刑。而尋釁滋事罪呢，法條對其最終的描述基本就源於此前流氓罪的司法解釋。所以羅教授認為啊，尋釁滋事罪成為了司法實踐中繼流氓罪以後一個新的口袋罪。而在尋釁滋事罪出現以後呢，老規矩啊，學界最初也出現了3種立場，分別是廢除、保留和折中。接着呢，11年刑修8出台，它不僅沒有弱化尋釁滋事罪，反而提高了此罪的法定刑，最高刑呢就由5年提高到了10年，這就使得啊尋釁滋事罪存廢的討論中，贊成論得以勝出。而羅教授呢對此持保留意見，他認為啊尋釁滋事罪存在以下幾個重大問題。第一，基於我們剛才所說的太過模糊，如我們此前所言啊，模糊就容易出現偏差。而羅教授認為啊，具體到司法實踐，尋釁滋事罪呢開始經常適用於上訪案例。文章寫道啊，有學者就根據源於中國裁判文書網375個因上訪而尋釁滋事罪定罪處罰的刑事案件分析，上訪者呢就已經成為了刑事治理的對象。上訪雖事出有因，而非無事生非，但鑑於其可能破壞社會秩序，所以呢也在適用此罪。接着呢，他又舉了一個美國遊蕩法案的例子，說上世紀70年代初啊，美國佛羅里達州就有一個市啊，有一條禁止遊蕩法規，限制遊蕩者在該市活動。這些遊蕩者呢，就包括哪些呢？賭徒、酗酒者、游手好閒的人等等啊，就定義太泛，幾乎無所不包。然後呢，警方便依據該法規啊，逮捕了2名白人女子和2名黑人男子。4人不服啊，就將案子打到了美國的聯邦最高法。最後，聯邦最高法呢，以違憲為由啊，就撤銷了下級法院的判決。理由是什麼呢？判詞是這麼寫的：遊蕩法的規定不能明確而公允地讓人知道哪種行為屬於違法，它使得警方和檢察機關可以借此而任意對不受歡迎的人進行逮捕，違反了法治所保障的平等正義的精神，應屬違憲。而背後一個重要的理論支撐就是意指含混，故屬無效。羅教授指出啊，明確性的原則是罪行法定原則的重要派生，而法律規則的模糊會引發嚴重的後果。
首先，它剥夺了民众的合理預期，民众呢就无从确知行为合法與非法的邊界。其次呢，模糊性的法律就難以避免司法官員根據自身的偏好進行選擇性的執法。所以回到尋釁滋事罪，羅教授就認為尋釁滋事罪的模糊性，某種程度上賦予了執法機關任意解釋尋釁滋事的權利。而從政策的角度，他認為口袋罪的價值取向是為了社會穩定，行不可知則微不可測。但是呢，模糊的法律會讓人無所適從，損傷公民個人的尊嚴、權利與自由，進而破壞社會的穩定。第二是羅翔認為尋釁滋事罪存在體系性失衡、背離罪行相當的原則。為此，他舉了一個例子。就是2018年11期間有一個平某某在西湖邊盛唐景區呢，就刻有杭州西湖4個字的石碑上，他就在刻字留念，然後呢便被公安機關以尋釁滋事罪來拘捕。而為什麼警方對他適用尋釁滋事罪，而非故意毀壞財物罪、故意損毀文物罪或者故意損毀名勝古蹟罪呢？原因就在於平某某所損毀的財物沒有達到故意損壞財物罪的立案標準。同時呢，被損毀的物品呢，也既非文物，也非國家保護的名勝古蹟。這裡說明一下，尋釁滋事罪的最高刑是可以比故意損壞財物、故意損毀文物和故意損毀名勝古蹟物這個罪名要高的。那麼問題來了，平某某既然未以該3罪論處，說明其行為的社會危害性自然要小於上述3罪。但是如果以兜底罪、尋釁滋事罪來論處的話，其刑罰卻可能要高於上述3罪，這就很奇怪。在羅教授看來這顯然與罪行相當的原則衝突。而背後一個核心的問題就在於尋釁滋事罪兜底罪的性質，就導致它與其他具體罪名存在體系衝突，無法通過罪行相當的原則的審視。因此在結語中，羅教授的觀點是，尋釁滋事罪呢就應當如流氓罪一樣，繼續被分解為符合明確性原則的具體罪名。刑法中的故意傷害罪、搶劫罪、故意毀壞財物罪、聚眾擾亂公共場所秩序罪等具體罪名都可以實現對相關行為的打擊。如果認為這些罪名無力打擊所有的犯罪行為，那麼就應該做的是什麼呀？擴張這些具體罪名的犯罪圈，而不是設一個兜底的口袋罪來制造新的麻煩。最後，羅教授旗幟鮮明地指出他之所以要批評口袋罪，主要是因為他與法治所追求的對公權力的約束有衝突。對民眾而言，法無禁止即自由；而對公權力來說，法無授權即禁止。如果法律規定模糊不清，那麼公權力呢就會成為脫韁的野馬。為此，他說了一句在大家看來可能是語出驚人的話，那就是事實上，一個國家對付犯罪並不需要刑事法律。為什麼呢？因為沒有刑法並不妨礙國家對犯罪的有效打擊和鎮壓，而且沒有立法的犯罪打擊可能是更加靈活、有效、及時與便利的。如果從這個角度來講，刑法本身是多餘和偽善的，它除了在宣傳與標榜上有美化國家權力的作用外，主要是束縛國家機器面對犯罪的反應速度與靈敏度。但是人類為什麼要有刑法呢？羅教授說，這個問題在300年前歐洲啟蒙思想家們就做出了回答。刑事法律要遏制的不是犯罪人，而是國家。也就是說，儘管刑法規範的是犯罪及其刑罰，但它針對的對象卻是國家。因此，在法治社會，刑法不再是一把刀子，而是一把雙刃劍，一刃針對犯罪，一刃針對國家權力。現在刑法同樣不只反對犯罪人，也保護犯罪人。它的目的不僅在於設立國家刑罰權利，同時也要限制這一權利。它不只是可罰性的緣由，也是它的界限。所以在介紹完這篇文章後，你贊同羅教授的觀點嗎？如果贊同，請將贊同打在公屏上；而如果不贊同，我也想說，你完全可以不贊同，但請不要在學術討論中扣帽子。扣帽子呢是最有效，但也是最低級的反對方式。至於高級的方式呢，之前羅車之辯已經給了大家一個範例。當然了，大家也不至於寫一篇論文，但你可以嘗試將自己的思考形成一篇文章。寫作就是思想的過程。所以在說完這篇文章以後另外一個問題就來了，那就是羅翔現在是否依舊對尋釁滋事罪保持批判？我們先來看引發這個爭議的唐山打人案袁世平怎麼說的。在袁世平中羅翔是先從司法處理的角度評價了打人者涉嫌構成尋釁滋事罪和故意傷害，然後說我國刑法沒有規定單純的暴行罪，故意傷害罪呢一個處罰漏洞就是故意傷害導致輕微傷無法構罪時尋釁滋事罪可以兜底適用。雖然學界呢對於尋釁滋事大多持謹慎限縮的態度，但必須承認對於隨意毆打型的犯罪，尋釁滋事罪呢有其存在的合理性，可以彌補故意傷害罪的打擊不足。所以看到這段話以後，你認為羅翔有沒有變呢？
如果你問我，我的回答是3個字啊，不知道。畢竟呢，我非羅，但我可以給大家提供2種理解。第一種理解呢是變了，這種理解很簡單，就是用羅翔打敗羅翔。比如剛剛提的皮某某那個例子，我簡單搜了一下，這個案子呢，當時民憤應該也是極大的，輿論關注度大但現在呢，法律可能難以重究，這和唐山檔案呢有一定的共同之處。好，那既然你認為杭州案認定寻衅滋事不合理，那為什麼就認定唐山案合理呢？從認為不合理到認為合理，這不就是變了嗎？而第二種理解是沒變，這就要講講邏輯了。這篇文章呢是從立法的角度闡述尋釁滋事罪的不合理性，而羅翔在唐山打人案的评述呢，則是從司法的角度說明在现行法律規定下適用尋釁滋事有合理性。一個是從立法的角度，一個是從司法的角度啊，角度不同，所以結論不同。但結論不同不代表立場有變，這個邏輯呢可能需要大家稍微細品一下。我再說一說，在關於尋釁滋事的論文中啊，羅翔的結論是什麼呢？他的結論是本罪應當如流氓罪一樣被繼續分解為符合明確性原則的具體罪名。如果認為故意傷害罪等罪名無力打擊所有的犯罪行為，那麼應該做的他的觀點是擴張這些具體罪名的犯罪圈，而不是設一個兜底的口袋罪來制造新的麻煩。他的這個結論就是站在立法的角度出發的，所以從立法的角度他認為合理的方式我個人猜測，或如唐山打人案裡說的一樣設立暴行罪，又或如論文裡所說的一樣擴張具體罪名的犯罪圈，比如認定特定情況下的輕微傷也構成故意傷害罪這一點呢就和明凱教授一樣了。而如果立法上沒有做出這些調整，那在現行的法律下你就只能適用尋釁滋事罪。尋釁滋事罪呢在司法的適用層面呢就有合理性。所以你更傾向於哪種理解呢？請把你的觀點打在公屏上。而面對這個問題我也仔細思考了一下，為什麼這件事會引發爭議？因為在我看來不變又如何？變了又如何？且不說具體問題具體分析，這個世界是每天都在變的，我們的思維自然也在隨着時代流動。如果18歲的你和8歲的你看待世界的角度一模一樣，38歲的你和28歲的你看問題也一模一樣，那只能說明一個問題，那就是這10年這20年你既沒經歷也沒成長。真的不信25歲的你回過頭去看你15歲的 QQ 空間你会尬了口角。我們每個人呢都活在對自己的陽氣之中，我們也都会隨着境遇的改變而對時代有新的認識。沒變是堅持還是迂腐，改變是諂媚他人還是忠於自己，這些呢我想只有自己心裡清楚，而最重要的是你自己要對得起自己。而與此相對，我認為同樣需要慎思的是否要拿現在的劍去斬過去的人，並通過斬過去的人來消滅現在的人。因為時代在變，標準和氛圍也在變，而如果我們總拿着放大鏡在一個人的所有言論裡面找錯誤然後否定，那最終你會發现我們捆綁和批判的其實是自己。我是法山，一名平平無奇且思我很多的法律工作者，做視頻不易，做中視頻尤為不易。如果大家認為我們真的有認真在做，我們所求不多，唯請一鍵3连並保持關注。這是解讀羅翔第2期，我們下期再見。